不同年代写错字用的修改工具，你都用过哪些？50年代，50年代一般都比较艰苦，大部分人都是涂一点口水在手上，然后再往写错字的地方使劲摩擦，这样就可以擦掉错字了。60年代已经有这种大胶布和这种彩色小胶带了。我们先来展示这种大胶带粘错别字的用法。一般这种大胶带很难找到它的口，诶，找到了。然后我们把这个胶布对准错别字，往上面一抠。通常情况都要粘轻一点，不然就会撕烂。我们再来展示这种彩色小胶带粘错别字。小时候这种5毛1卷的彩色透明胶带是60年代最常用的修改工具，把它撕下来粘在错别字上，然后用指甲轻轻的一抠，用力一撕，错别字就不见了，比刚才那种大胶布还要实用。因为它的粘性没有那种大胶布的强，所以怎么撕都撕不烂。70年代写错字修正贴。70年代已经有了这种1块钱一包的修正贴，一包能用很久，使用起来也方便了很多。把它轻轻的撕下来，粘在错别字上，就能修改了，也不需要破坏纸张。特别是写作文的时候，用它非常合适。修正贴的大小能与格子完美重合，简直就是天作之合。像这种只错1个字的，就用短的。80年代，你们知道这个是什么吗？它可不是简单的擦铅笔的橡皮擦，它是这种全磨砂的钢擦，不仅可以用来擦铅笔，还可以用来擦圆珠笔、钢笔，就是擦起来有点费劲。当然，我不建议使用这种扔掉。90年代的时候，已经有了这种白色的修正液，用之前记得摇一摇，把它摇均匀，不然涂出来的字就是不均匀的。把它涂在错别字上，它最大的缺点就是干得太慢，有时候还要用嘴吹，非常耽误我写作业的时间。不过我有办法，要随身携带一个打火机，给它烤一下，一会儿就干了。这样就能大大的提升我修改错别字的速度。00年代已经出现了这种修正盖，它的外观很好看，也方便携带。最主要的是它一点缺点都没有，全是优点。接下来我给你们展示一下，哪里错了涂哪里，想拉多长有多长，马上涂完就能写，一点也不影响写作业的时间，非常的实用。小朋友们，你们都是用什么擦错别字的呢？